这女人一辈子不用洗头，因为不管她走到哪，头上都在下雨。喝个下午茶，下起了绵绵细雨；坐个电梯，局部地区小到中雨。上班的时候，升级成了特大暴雨。这种超自然现象就像诅咒一样，困扰着小美的生活。比如正睡着觉，会突然被雨淋醒，想化个妆吧，可以说是一边化妆一边卸妆；想吃个饭，好好的西餐，硬是被淋成了稀饭。即使味道很奇怪，小美也只能硬着头皮吃，这也太惨了。但最让小美头疼的，其实还是工作上的事。同事让她处理文件，结果文件刚拿到手，就已经被淋湿碎成了渣，这还处理个屁啊！想打个字，结果电脑又进水短路了。这已经是这个月换的第30台电脑了，整得小美都不好意思了，干脆接杯水缓解一下尴尬。不过这小美喝水属实是有点浪费水，毕竟伸伸舌头就能喝饱了。当然，这种超能力也并不是一无是处，这少下雨的时候不用带伞，因为就算打了伞，也还是会继续淋雨。好在小美很乐观，她干脆放下伞，开始接受并享受这种被雨淋湿的感觉。既然很多事情我们无法改变，那么不如像小美一样积极乐观的去面对它。